一年一次的校园季即将到来，全校同学都开始忙碌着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就连不良少年8823也用废弃材料制作了一个棉花糖机。看着蓬松柔软的棉花糖，直男们大呼了不起，完山大佬却满脸的不屑，为什么我们这种身份高贵的人也要去做那种无意义的事情呢？8823表示，就算不良也有享受校园季的权利啊。就在此时，阿酱却不合时宜地提到了版本的名字，如果有他在，棉花糖一定会大受欢迎。完山瞬间想起了曾经被版本支配的恐惧，果断拒绝了，但没想到8823却同意了。自从上次与版本较量过后，他就喜欢上了版本。此时一个声音突然打断了众人的谈话，来者正是深濑先生。他一把将8823的头按在棉花机上摩擦，逼问版本是谁。与此同时，版本和同学们也正在为校园季而准备，可是大家却一副无精打采的样子，因为一年级只允许班级展示，和其他高年级节目相比简直是毫无看点。班长不断地鼓励大家，只要展品够出彩，一定会有人来的。两名男同学却忍不住对气球小丑开始疯狂地吐槽着，版本见状二话不说，直接扯下窗帘盖在了上面，一只形象逼真的雪怪瞬间呈现在众人面前，这让女同学们信心大增，纷纷捡起地上的气球，开始制作起更多的未知生物。眨眼的功夫，班长便做出来一只 UFO 手电筒。然而再次遭到了二五仔的疯狂嘲笑，版本拿起手电筒在头顶不停地摩擦，由于静电的关系，头发竟全部竖了起来，瞬间给人一种版本要被 UFO 吸走的真实感。女同学们再次沦陷了，赶忙冲上前紧紧抱住版本的身体。然而说风凉话的两个二五仔不仅没出一份力，还想要提前回家，结果就是被班长狠狠地臭骂了一顿。于是二人便陷入了自我怀疑，难道他们真的一无是处吗？就在此时，深濑先生突然找到二人。等第二天早上，两名同学来到教室后，惊讶地发现辛辛苦苦制作的艺术品竟然全被人毁掉了。与此同时，校园展示栏内也贴满了犯罪嫌疑人的通缉令。据深濑先生所说，这是专门为文化祭奠办的一场游戏，谁能抓到上面的人就可以获得丰厚的奖励。戴着眼镜，左眼下面有颗泪痣，意识到不对的版本赶紧溜之大吉了。但在这个 5G 的时代，通缉令早就传遍了大街小巷，女同学根本不肯相信版本是那样的人。可事实上，在这种关键时候，版本又为什么迟迟没有现身呢？众多矛头都指向了版本，那么版本又该如何自证清白呢？我是彤彤，让我们下期继续吧。